哈哈尔皇家建工学院，世界500强，精通各种测量仪器，综合年薪15个 W， 熟练掌握各种办公软件，项目遍布全球各地，超过50万平米的项目施工经验，3年总共5年项目经理，还等啥？快点签吧，人才！必须的，我的梦中情起。你世界500强就是下属3级单位的大山里的垃圾项目部。皇家建工学院闹了半天是个函数大专，综合年薪15万，到手就是5万，10万都扣完了。精通各种测量仪器，原来是精通拿取和存放，项目遍布全球各地，东南亚代表全球，熟练掌握各种办公软件，就是打开和关闭，3种5项就是总共判3年，项目经理判5年，50万平米的项目经验，原来是你上学时候去参观过，滚蛋吧黑企，消失吧骗子！